如何正确用脚打拍子？你真的知道吗？怎么打拍子啊？大家是用什么打拍子的？是用手打拍子还是用脚打拍子啊？好，格里森说用头啊，不要用头，看着用头去打拍子呢，吹起来是有一种猥琐的感觉。不好，这样是很猥琐的。你好骚啊！所以大家尽量就不要去用头打拍子，用头打拍子是不要成为习惯啊，不要成为习惯。好，那我们的脚怎么开怎么打拍子呢？看着，很多人这么打的，就节拍器这么响，他就这样打，这个脚这么动是吧？大，其实呢，这样只是初级的一个方式，我们有更有效率的用脚打拍子的方式是这样，滴，看没有？我下去跟上来的动作正好是这个前半拍跟后半拍，滴，脚滴，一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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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样打拍子是最科学的一个方式。为什么呢？这样你的脚直接就可以把一拍平均分成两拍，两个小拍。这样的话，在我们演奏二分音符或者十六分音符的时候呢，就会更加准确。如果你是滴。你后面抬起来那下呢，没有算成一个后半拍呢，那么当你遇到一些需要后半拍的曲子呢，你有可能就会混乱。明白没有？脚啊，前半拍后半拍，前半拍后半拍，前半拍后半拍。当然了，大家记着用脚打拍很重要的一点就是你旁边得有个节拍器。你相信我，这个世界上能够自己打拍子并且打得跟节拍器一模一样的人是十亿里挑一啊，十亿人里面总有一个人是可以做到完全内心节奏永远不变的啊，一般人做不到的。所以大家不要去想你是那个天才，你不是啊。还要注意一点，我们打拍子的时候尽量都在练习的时候打，在表演的时候不要用脚打拍子，否则看起来非常的傻。如果偶尔一两段没问题啊，你要整首曲子五六分钟的时候全程在那脚这样打，看起来会特别特别傻，就不像是一个表演者，而像是一个在那认错的学生。散发出来的气质呢，就说哎呀各位老师，哎呀我也没练好，对不起，我就这么吹吧，你们凑合听吧，就用脚打拍子仅仅是个辅助手段，我们练到最后永远是拍子在心中。也就是说我们平常练习的时候，当你真正熟悉节拍之后，你要需要不用身体任何部位打拍子的情况下，拍子在心中。大家可以看看我的录像啊，我的一些现场表演录像，我没有脚跺地打拍子的，但我平常练琴偶尔会用一下，但是在我实在找不到拍子的情况下我会用一下，基本上拍子是在心里面。三间画屋，台上用脚趾头，以前某位指弹红跟我说的，记得，对，这是一个方法，但是呢还不是最高境界啊。不，对不起了，对不起这位指弹红了啊，我认为脚趾头打拍子也没必要，最好就是拍子永远在心中，绝对不要用身体任何部位打拍子。还是那句，不用节拍器等于没练，是吧？但是呢，这只是一个辅助手段，让你把这个音乐搞明白而已。真正到了更高层级的演奏，它的速度是会变化的，这小节快点，那小节慢点。当然了，这个在第五层，然后希望大家以后都要知道该怎么样去用脚打拍子，最好就不要用。小口琴，人人讲 APP 搜索龙灯节。